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可测风云江小白江老师。今天呢，跟随家父江老先生，清朝国师江任群公九世玄孙，来到这里巡山游水。今天的目的呢，主要是跟朋友们分享一卦家父江老先生早年的一个作品一个手作，给潮汕地区的一个老板做的一个生机啊，江小白老师现在所在的地方呢，是我们福建省连城县啊，也就是赣南闽西地区啊，闽西北啊一个县城的一个山顶上的一个大水库啊，这是我们县级的最大的一个水库了啊，在一个山顶上高山之巅啊，一个天池穴啊。现在在我们分享这一块地之前呢，我们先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明塘的水局啊，来，摄像头跟着我慢慢往这里移啊，对，帮我看一下周遭啊，慢慢的往外绕一下，慢慢来啊。对，慢慢来，看水啊，对，啊，这就是我们这个福建省连城县啊，我们这里当地的一个大水库啊，是这样的啊。这个地方呢是一个高山之巅的一个水库啊，上面呢分布零零星星的散落着5个非常小的自然村啊，5个非常小的自然村啊，就在我上面的视频里面讲。这个地方有个非常好听的名字，叫五寨啊，5个小寨子的意思，对吧？叫五寨啊，非常漂亮啊。现在我们视频慢慢的移回来啊，这个水库非常漂亮啊。然后这个水库这里呢，过来这里呢，我们这个做的这个地方，我们叫狐狸溪水，或者说叫做狐狸喝水啊，是早些年2014年的时候呢，家父江老先生给那个专门外地跑来的一个大老板啊，一个潮汕过来的一个大老板。专门来找我们江老先生啊，拜请我们江老先生给他做的一卦生机啊，是这样的，这叫狐狸溪水。远远的我们看得到这个木像非常有特色啊，看到没有啊？来站正一点点，来人站正一点点，对，看这里啊，看我这个箭头啊，这个整个木形非常像个狐狸，2个眼睛看到没有？2个石头啊，这个坟包的上面啊，分别有2颗石头跟一个眼睛一样，这是我们江公的悬空的特殊的地方啊，特殊的做法啊，这是需要这么做的啊，是什么形就需要怎么做。这显然这是个鹤形，鹤形是鹤的是个动物的形状，那么它就要相对的啊，2个眼睛，一个狐狸下来这里抓鱼啊，对吧？是这样的哈。然后呢，它这个上面有个上联写的紫薇化吉于平安啊，那很显然这个是什么个地呢？这很显然这是个东北这个叫这个东南西北朝向的这么一个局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紫微写得很清楚啊，紫微写在这个地方的啊，为什么呢？紫微在我们天星学里面，悬空天星学里面呢，紫微垣啊，上应天星，下应北斗啊，就是下应地缘啊。我们说一流，我们有一句俗谚说得好啊，叫一流先生就看星斗啊，一流先生是看星斗的啊，2流先生是满山走啊，3流先生就只会看水口，或者说只会夸口啊，是这么有个俗谚在这里面。那我们在这个俗谚里面说的第一句话说的是一流先生看星斗，所谓的星斗就是这个星元呢啊，这个紫微这个上联里面写的这个紫微星呢，就是讲的就是紫微垣的意思啊，对应的上天空的紫微垣。而这个紫微垣所在的位置呢，就刚好对应我们地底呢，就是这个乾亥走向啊，乾巽走向，也就是说西北东南的这么个朝向啊，朋友们，西北东南的这么个朝向啊，所以说我们一看这个紫微化鱼了，就知道它这个朝向了，明白这意思吧？往往在我们的江公手作，或者在我们客家人的这个祖地上面呢，往往它的对联上面会隐含的有这个朝向的意义在里面啊。水库局旺财源广啊，下一联叫水库，就很显然这个是用财局啊，用的是财局啊。那经过14年到如今8年的时间呢，这整个大老板已经上市了啊，这个老板已经上市了啊，具体是谁我们就不指出了啊，我们具体往里走啊，已经上市了啊，是这样。那继续给大家分享这里个美景，小心脚下啊，这就是我刚才说的啊，紫薇化吉于平安哈化吉于平安的整个水库啊，水库局旺财源广啊，这个时间是公元2014年2014年6月26日吉时历啊，这很显然这就是江小白老师和家父江老先生出的日课了，这是很典型的我们的江公日课啊，好吧？这中间写着呢是本水库啊，本水库福德长生土主其位啊，土主神其位啊，本水库福德长生土主神其位啊。
这个地方是写着老板某某某啊，这个字已经占掉了啊，老板某某某利。现在这个老板已经上市了啊，所以说这个名字给他已经占掉了啊，是这样的，以那个啊，是这样的啊。现在这个坟包很具有特色的地方就这两个啊，这两个眼啊，就整个是狐狸衔啊，狐狸在这里吃水啊，这里抓鱼吃啊，整个悬户啊，可以慢慢的沿一沿，拍一下，哎，拍拍左，拍拍右，哎，来慢慢的拍拍左，拍拍右，哎，看看这个白虎幡，哎，这个白虎幡，哎，非常漂亮，这个内白虎啊，内青龙，我们来看看这个内青龙啊，非常的漂亮啊，左右两边悬户有力，整个来脉来的非常好哦，整个后脉非常雄伟。至于它的来脉的讲解啊，在上个视频我们已经讲解过了，这个后面叫五星巨讲，奔腾叠耀啊，非常的漂亮啊，现在这个视频慢慢的往里走啊，站高来，你就往里走，往里走，来看明堂，对，人站上去，人先站上去，对，啊，这里我们这个视频拍到这里，这里就是它的白虎这青龙幡哈，几重青龙啊，一重的啊。那一重又比一重，一重又比一重高，一重又比一重远，一重又比一重包绕的长啊，这是最吉利的。这是上层的这个堪舆格局啊，上层的堪舆格局需要这种一重的包绕啊，几重的一个包绕啊，是这么回事啊。这个前面这个岸山啊，这个岸朝也非常漂亮啊，你看低伏啊，整一片这个明堂朝岸非常的低伏啊，是这个意思，对吧？还有这个白虎幡，这白虎幡真的长得闪的非常像个白虎，对吧？像个虎啊，虎虎生威啊，这个虎虎生威，那也是一块好地，对，那也是块好地啊，非常漂亮的一个好地啊。这个虎形已经非常漂亮了，也像个将军一样，将军在那里大坐啊，是这么回事，对吧？啊，整个局啊非常的漂亮啊。我们说呢啊，我们再说回来啊。那么客家人的在我们的文化里面哈，小心啊，小心，在我们的文化里面，这个东西也可以叫做这个土地神位啊。到了福德长生，土主奇位啊，神奇嘛啊，在我们道教文化里面，这个中华传统这个民俗或者道教文化里面，它就有这个神和奇的之分啊。这往往这个意思就是守水口的这个土地神位，就这个意思。那事实上，我们表面叫做土地神位哈，往往这个东西，这个人内家做法，我们就不太大多的去说出来了，好吧？就内家做法，这里面其实是严格意义上来讲，它其实里面是我们严格意义上来讲，它里面是那个的啊，是一个生机的做法啊，是这么个意思，好吧？现在行，我们再慢慢的往外走啊，看看它的整个堂局啊，哎，小心点啊，非常漂亮啊，让大家同志们再慢慢下来啊，小心点啊，小心点，好，慢慢的再拍一下啊，我们现在来这里，来，哎，对，看看这个环局，哎，好，慢慢拍回来，慢慢回来，哎。拍回来我，哎，对，拍回来我以后，现在我跟同志们同学们介绍一下啊，来看这里，看着我，始终以我为中心啊，摄像头一定要以我为中心啊，然后看到这里呢，我这个箭头所指的这个地方就是它少主山啊，非常漂亮，看到没有？一个螳螂星啊，螳螂体在那个上面，再下来这个地方看到没有啊？这个正脑后面这个是个巨门体，非常漂亮啊，巨门星跌落下来，土覆藏经啊，非常漂亮啊。一腾一跃哈，这是它的正宗父母山啊，这是少主山，这后面这个是血星顶啊，整个那个来龙去脉非常的漂亮啊，非常的有讲究啊，这就是很典型的一卦我们将功的一个悬空的一个案例啊，同志们如果有心的话，可以好好的去学习一下啊，这里面可以学习到很多东西啊，这是非常好的一个案例，好吧？今天我们就先介绍到这里啊，再见各位朋友们。